为你折磨，是一出难舍难分的好戏，忍不住为何叫之和，都等得这么这么曲折，是不是每一个故事的结果都生了相思许多。何某究竟在什么地方得罪过您，惹得您如此大动干戈？有话好好说啊！就是冤家也是一解不一结，何必弄成这个样子？你死到临头了，你还想跟我抵赖？苍天可见，何某讲的可都是真心话。我管你真话屁话的，你说你是怎么杀害我家大老爷二老爷的？这是天大的冤枉啊，长二姑奶奶，我怎么会害死二位恒大人呢？不说也罢，给我跪下，向大老爷二老爷磕头。不劳好汉动手，要磕我自己磕。二位恒大人啊，和珅在拜你们呢。我与你们同僚多年，相处甚欢，情同手足，真可谓莫逆之交。而今二位突遭横祸，何某却无能为力，这心里又愧又痛啊！只愿二位早生天界，来世重新投胎做人。三天期限一到，都麻利的给我滚，不滚我就打折你们的狗腿。老爷，你们老爷呀，还差一顿晚饭了呢，还差一顿炸。老爷，没说九顿饭。滚！好，三年净月种子饭，我们告皇上去。就是啊，总是净月种子饭。妹子有这三顿的口福啊，啊，大鱼大肉大馒头管够，照这样下去，我儿子就是金山银山也得让你们给吃穷了。现在我儿子不难为我啊，你们也吃了好几天的饱饭了，这就散了吧啊，散了吧，真是。刘总吗？我没说错什么吧？你们听好了，把院子里里外外给我收拾干净了，待会儿今晚上回来，别偷懒。都这样。是。刘总管。和珅日夜思念二位，肝肠寸断。早就听说你和珅人面兽心，巧舌如簧，今日看来果然不假，你害死了我家二位老爷，尽人皆知，你还在这假仁假义痛哭流涕，你让人看起来既可恨又可笑。冤枉啊，真是天大的冤枉啊。二位大人，如果你们天生有知的话，务必托梦给长二姑奶奶啊，替何某说句公道话，你们完全是被王杰一手害死的，与何某毫无干系呀。
你还敢狡辩？二位老爷，要不是你害死的，我们恒府的粮店丝绸怎么会落到你手里呢？独裁害民，罪不可恕。哼，我告诉你，你不要以为你会得逞。杀你之前呀，我要夺回我们恒家的财产。你当初是怎么吞进去的，我就让你怎么给我吐出来。常饶奶奶，这真是冤上加冤呐。这些财产王杰是要没收充公的，何某之所以把他花到自己的名下，是为了求得保全。保全保全保什么全啊，都保你们家去了。你这叫趁火打劫，不要以为我不明白。和珅哪有那样的卑鄙的想法呀？我之所以保全这些财产，是为了有朝一日能够还给恒府啊。你还真能装糊涂啊，你把我当成三岁小孩了。算了算了，本姑奶奶不跟你废话。既然你自己都承认了，那把我们恒府的粮店丝绸还给我。哎呀，那些粮食丝绸现在京城，我身陷异地，我如何还你啊？哼，又想耍心眼了，想把我骗到京城好抓我？哎呀，我对天发誓，我实话告诉你吧，京城我是不去，粮店丝绸我也不要了。那么多的粮食丝绸你不要，我怎么办呢？你都放在我这儿，万一我都不好意思。想占我的便宜可没那么容易。把我的粮店丝绸折成银两，还我银票。哎呀，你瞧我这脑袋，我怎么就想不到这一点？对对对对对，折成银票就好了，折成银票。对，那些粮食丝绸折合成10万两银票，怎么样？和珅啊和珅，你都死到临头了，你还敢耍滑头呢？我告诉你，我们恒府在京城和天津的8家粮店加上存货，就不在80万两银子以下。还有10船丝绸呢，市价也在40万两银子以上。你拿10万两就想打发我了，说梦话。那长儿姑奶奶，你看折合多少两合适啊？120万两。哎呀，最多也就50万两吧。看来你真是执迷不悟，活够了是不是？来人！有。把和珅的脑袋给我拧下来，供上二位老爷的灵钱。石头怎么办？扔在河里喂鱼。哎，慢，长儿姑奶奶，80万两行不行啊？给我拧。好了好了，100万两。拧。哎呦，我答应你，答应你，算你狠，我答应你。多少？120万两。那就让他多活两天吧。拿来。什么？银票。我现在哪有银票啊？没有银票你瞎答应什么？我看我还先扎了你省心。别别别，长儿姑奶奶，我答应的事情一定会办到的。你手里没有银票，说什么都是白说。那好办，你现在就取笔墨纸砚来，我给你写个字据，日后呢你到我那儿去取120万两银子，我保证一丝一毫都不会少。过两天你就死了，哪来的什么日后啊？你那现在就去取。你把我当傻子了啊？让爸爸送死？你看你不去我不回，银票怎么取啊？让他去取。他不知道银票放在哪儿。让他找你家夫人去取。我夫人也不知道。难道就没长嘴？你不会说？不是我长嘴了，我会说。那你告诉他们，他们不就知道了？是的，是的。是福不是祸，是祸躲不过。你撒手去！你给我松绑啊！你不松绑，我怎么给你掏钥匙啊？不许耍花招！耍什么耍？我话都说到这份上，我还耍？我还耍？松绑，夫人。我已经把那帮叫花子全给轰跑了，又派小的们里里外外打扫了一遍，现在府内清静如初，请老爷夫人回府吧。总算过去了。老爷去哪儿了？怎么，老爷他不在这儿？没有啊，我都2天没见人了。
我以为老爷会在这儿，结果老爷也不在这儿。夫人，要不我先把您接回府去，然后我再去打探老爷的消息，您看。也好，庆莲姑娘，我这就回去了。这两天在这儿多有打扰，我在这儿谢谢了。不必多礼，大难之后必有大福，你就宽心回府吧。不是，他刚才问我，他说夫人知道吗？我现在正在告诉他，夫人不知道，夫人不知道，但是刘全知道啊啊！哎，刘全啊，知道，拿着这个钥匙，你大点声。好，拿着这个钥匙进了密室，然后呢，打开一个紫檀明金的木匣子。大点声！好，大点声！打开一个紫檀明金的木匣子啊，然后取出120万两银票，取出来之后呢，把匣子锁好，把密室的门也锁好啊，然后钥匙交到夫人手里，千万保管好，不能出任何差池啊啊！何大人，您放心，哎，我一定办好。夫人，我们四处都打通电了。还是没有老爷的消息。哎呦，这可怎么办呢？嫂子，您别急，我们再出去打听打听。我也到江湖上的朋友那儿去问一问。哎，快去呀！常二奶奶，我现在就去取银票。听着，后天午时带着银票到保定恒府墓地交给我，不许向官府走路半点风声。是是，否则一刀把和珅的脑袋砍下来。常二奶奶，何大人在您手里，徐某怎敢啊？知道就好，做事掂量着点儿。是是是，那我现在就去何府。哎，你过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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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如果有人问你我在什么地方，你怎么说呀？我就说，哎呀，我还没有想好。哎呀，你就说呀，是王杰弄到府上的那帮叫花子绑了我的票，嗯，有什么责任尽管往王杰身上推，我在这替他顶缸，不能让他那么清闲自在啊！千万记住，不能说是常二姑奶奶绑架了我，嗯。行了，回去就照这样跟他们说吧。知道了，知道了。嫁了，怎么会有这种事情？谁绑的？何大人被几个来府上闹事的叫花子给绑架了，他们索要120万两银子，否则他们要砍何大人的脑袋呀！玉瑶，夫人，夫人，快把夫人扶进去。可怎么办？大家快拿个主意！朝廷重臣被绑架，这可不是个小事儿啊！咱们应该赶快禀明皇上。对对对，赶快求皇上救老爷呀！不行不行，千万不行啊！敢绑了何大人的人，一定都是些亡命之徒。咱们千万不要轻举妄动，以防伤了何大人。可千万不能伤了老爷，咱们还是交银子吧。可是这急切急，我上哪儿去找这120万两银子？啊，
夫人，这银子的事儿倒是没问题，只是奴才不知道怎么个取法。夫人，大人让我捎给夫人和刘管家一口信儿，只是这不太好说呀。啊，既然这样，那有劳几位回避，暂时回避一下。老爷让你，到底捎来的是什么祸害？夫人，老爷叫我亲手把密室的钥匙交给你。这种时候，有这几把钥匙有什么用啊？莫非老爷要交代什么后事了？您别着急，夫人，解救大人的关键就在这几把钥匙上。有这几把钥匙有什么用？大人说，120万两银票就在密室的紫檀镶金的盒子里，夫人拿着钥匙打开密室，就可以拿到银票。这家里真的有这么多的银子？可是密室在哪儿？我怎么从来都没有听说过呢？这个夫人不必犯难，密室所在刘全知道。对对对对，何大人说了，密室之事可以找刘管家帮忙。夫人，为救老爷，奴才愿效，犬马之劳。刘全，带路。怎么没有紫檀描金的那个匣子呀？要不在箱子里找找。这都是我们老爷平时积攒下来的。你早就知道有这些银子啊？奴才略知一二。那咱们拿这些银子去赎老爷，够了吧？不好拿啊！而且这些银子吧，也远远不够。要不，咱们还是拿银票吧。银票啊，找银票。银票。早就知道啊！真开了眼了，刘全，刘全！那个匣子肯定不在箱子里，咱们别再开箱子了，再到别的地方去找找啊！哎，快！哎，刘全，在这儿呢。慢点呢，刘全儿，你可是府上的老人，是懂得厉害的。刚才看见你，千万不能跟任何人讲，千万千万。姑奶奶，你看我一天都没喝水了，口都干了，能不能给我一杯茶喝呀？忍着，明天脑袋就搬家了，就不觉得渴了。是是是，我这个人真不识相，您正在气头上，我还管你要茶水喝，搁谁谁也不愿意啊。你少给我啰嗦，再说把你的嘴堵上。不说了。不说了。
二奶奶，我一路跟下来，发现徐长春还算老实，没有报案。算他识相，否则和珅已经身首异处了。长二姑奶奶做事很周密，真乃女中豪杰，佩服佩服啊。我也就是投胎错投成了个女儿身，否则拜相封侯这种事儿还轮得上你们这些蠢材？是是是，前儿个我领教了长二姑奶奶理财的手段，今儿个又领教了你的谋略，以长二姑奶奶才具，当个军机大臣都屈才啊。那你犯在我手上服还是不服啊？服，口服心服。那就好，等我杀了你便厉鬼来找我呀。长二姑奶奶，你真是冤枉和珅了，这简直是天大的冤枉啊。当初查恒家粮店，那完全是王杰一手所为，和珅见事情危机，急忙从中周全，才使恒家粮店免遭查封啊。参劾二位恒大人忤逆，又是王杰，反倒是何某极力替二位恒大人着想，绞尽脑汁想出了一条瞒天过海之计来保定查案，又是和珅极力替恒府遮掩，无奈最终被王杰拆穿。二位恒大人案子的审理定罪又是王杰一手操纵啊。正是我和珅处处维护周全二位恒大人，而且我还把恒家的财产粮店啊丝绸啊划到自己的名下，那恰恰是为了今后好还给恒府啊。说到底啊，我和珅是恒家的朋友，王杰才是恒家的敌人。可现在呢，你们不去找王杰算账，偏偏为难我和珅，你说我冤不冤？我真是太冤了，比窦娥还冤。真像你说的那么冤？当然了，我真是太冤了，冤透了。你休想给我耍滑头，等银票拿过来，我可以缓杀你两天。若是我发现你说的有假，马上让你的脑袋搬家。哪能啊，我现在性命攥在您手心里头，我说真话还来不及呢，哪敢三半句话啊。谅你也不敢。长二姑奶奶，你看我说了这么半天了，嗓子都冒烟了，能不能给我一杯茶喝？添一杯。不给，这是得寸进尺，本性难移。该是回家的时候了。元芳，您喝酒。姐夫，恒山那老爷子就这么弄死了，别人会不会怀疑？哼，他怀疑又怎么样？恒山恒春已经死了，他家已经没有靠山了，上了公堂，如何处置，还不是我说了算？是是是是是，我是保定知府，你还怕什么呀？有姐夫撑腰，小弟就放心多了。在保定这地面上，你尽管放着胆子来啊。既然如此，恒府那900亩粮田就划在你我的名下。那
那是自然呢。来，喝酒。哎，喝酒。大老爷，二老爷，你们死得真冤啊！这世上有那么多贪赃枉法的大贪官，都活得好好的，怎么就你们偏偏被诛杀了呢？我知道他们是眼红咱们洪家的财产，才下此毒手的。我今天就把杀死你们的大仇人和珅给抓来了，我要用他的人头来祭奠你们的在天之灵。杀了他，人头供在坟前。别，长耳姑奶奶，你再想一想，再过一个时辰，120万两银子就到了。你现在撕了票，120万两银子就得不到了。银子？长耳姑奶奶，我不是跟您说得很清楚了吗？二位恒大人是王杰害死的，您也答应了，等收了银子再去好好查查。您怎么说翻脸就翻脸呢？你少废话，你现在你的狗命捏在我的手里，我想什么时候杀你我就什么时候杀你，管不着。好，那您也得等银子到手啊。120万两啊，不是小数目，那是白花花的一大堆啊，一个时辰之内准到啊。好吧，就让你多活一个时辰吧。给我干活，你跑这干嘛呀？府上出大事了，府上出大事了，二姑奶奶，老太爷突然暴病身亡，常务打上门来，要霸占恒府的900亩良田，一定是张知府见两位老爷没了，恒府没了靠山，就只是他小舅子来了。果然是人善被人欺，马善被人骑。二位老爷，尸骨未寒，他们就……这个张仲遂真不是东西，这明明是趁人之危趁火打劫嘛，如此做人真不地道。你也不是什么好东西，你们这些贪官个个黑透了心肝，我先就结果了你，我再找常务张仲遂算账。给我杀！哎呀，怎么又来了？常务少管无躁，我叫你好好想想。我难过没过，要认真的想想，以你现在的处境，你的地位，要想从张楚岁手里夺回那900亩良田，难啊。当然办法也有一个，那就是你率人杀进保定知府衙门，再绑架张楚岁。可这能办到吗？管不着。我觉得我可以帮你这个忙。你想想，我是谁啊？和珅。和珅又是什么人呢？军机大臣，内务府总管，户部尚书。去！和珅可是皇上面前的红人啊！和珅何大人对小小的保定知府说句话，他敢不从命？想想。那你的意思是，你能把我们恒府的900亩良田帮我夺回来？长耳姑奶奶真是机敏过人呐。对呀，更何况我是恒家兄弟的朋友啊，兄弟有难啊，我岂能坐视不管呢？县城的家臣不用白不用，我就让你戴罪为我立功。你要给我耍花招呢？哎呦，可能吗？你想想看，
我跟你寸步不离，我后边有两位壮汉看着我，手里老拿着个刀啊，我万一有点过错，他们就可以随时咔嚓我就身首异处了。好吧，就这么办，先回恒府把事情搞明白了，再找常武、张崇穗算账。走走啊。平身。和珅一连几天不来上朝，却是为何？你们有谁知道？可奏与朕听。启禀皇上，现在和府内外被朱大人和王大人弄的那些叫花子搞得乌烟瘴气，何大人可能被那些叫花子给绑票。大胆！朕以为解铃还需系铃人。既然当初这个主意是你朱圭和王杰出的，那你们就去和府看看，看看和珅到底是怎么回事，回来禀报朕。臣遵旨。哎，这个和珅呐，愣让一群叫花子给绑倒了，听着真叫人心里痛，就跟吃了个粮食的一样。哎，朱大人啊，咱们这就去看看和珅到底出了什么洋相。走走走。何大人，何大人，何夫人，二位大人，何大人，今儿个怎么没有早朝啊？皇上啊，为这个事儿都生气了，这不差遣我们俩来看看到底是怎么档子事儿。何大人是不是急火攻心病倒了？要么就被绑票了。本不该说的，既然二位大人是奉皇上之命来的，我也就不敢瞒。我们家老爷真是被人绑了票了。你什么？和珅被绑架了？谁绑架的？何家人说是叫花子干的，可是臣觉得不像。怎么样，玩笑开大了吧？啊，朕让你们得饶人处且饶人，你们就是不听。哼，现在怎么收拾？啊，你们赶快给朕想个辙啊！如果和珅有什么不测的话，朕就唯你们十问。王杰，这事儿就交给你了，你要是不把和珅平平安安的给朕带回来，朕就拿你开刀。臣遵旨。可是怎么找啊？不是叫花子干的，又是谁干的呢？我知道是谁绑的。是谁？是恒春的小妾常二姑。你是怎么知道的？我是听江湖上的朋友说的，何大人查办恒家兄弟一案，令常二姑十分不满。恒春恒善被赐死之后，常二姑就花了4000两银子雇了几个高手绑架了何大人。嗯，原来如此啊。我打算去救何大人。嗯，和珅呢，是为国办事才招致报复的，其忠勇可嘉呀。朕要带几个侍卫与青莲姑娘一起去找和珅。皇上，老臣以为既然和珅何大人的下落已经查明，那就不难把他救出来了，何必要劳师动众劳您皇上的大驾呢？这个案子很是蹊跷，朕呢要亲自查个水落石出。哦，这样也好啊。要是这样的话，皇上您最好也要微服私访，不然的话恐怕也查不出来子午卯酉来。对对，臣在明处大张旗鼓地去兴师问罪，皇上和青莲姑娘在暗地里悄悄地去查访，这样也很快就能查个水落石出，很快就能救出何大人了。好，就这么办。走。二奶奶，二奶奶，您可回来了，咱这家可全靠您了。老总管，快。
快带我到老太爷灵前磕头去。老太爷，昨儿个已经火化了。怎么这么快就？为什么要火化？看病的先生说是霍乱，停着棺材怕传染活人，所以就催着让焚烧火化了。陈二姑奶奶，最近可没听说流行什么霍乱呢，这里边必有隐情。老太爷走的时候，屋里都有谁啊？老人家身边就我和杨嫂，就这俩人最可疑。你少给我插嘴！你叫上杨嫂，咱们到厢房里问话。老太爷咽气的时候，奴婢并不在场。奴婢看见老太爷的时候，老太爷已经没气了，是马总管让我进去帮忙的。我进去的时候，老太爷已经躺在椅子前面了。我叫了两声啊，没应，这一试，已经没气儿了。行，先下去吧。我又要多嘴了。你这样打草惊蛇，他们肯定会有所举动。现在就派人暗中跟着他们。嗯。跟你说，常二姑奶奶这时候突然到来，还带了几个侠客，肯定是来者不善。我们不能坐这儿等死。你呀，赶紧给常五爷去送个信儿，快点，快。好。二姑奶奶，杨嫂进了常五的府邸。怎么样？常五就是霸占地产的人，看来杨嫂跟他有勾结。恒老太爷就是被他们害死的。等会儿杨嫂回来，看我不扒了他的皮！急什么？你这样会打草惊蛇。常五是重要的凶手，得先把他吊住。杨嫂回来了，去找马总管了。该收网了。走。可是人赃俱在，你还有什么话要说吗？二奶奶，是他们逼我干的呀！是你大卖的畜生！哎呦，给我关起来！二奶奶，果然是常武在背后唆使。你看看，这是常武啊，写给马连生的信。马总管放心，恒春恒善被皇上正法，恒老爷子已经没有靠山了。保定知府张宠穗大人是咱们的靠山，在保定，谁也奈何不了咱们。我说什么来着？这看不出哈。你和珅虽然贪图，也能料事如神的。既然知道我有用，那就放了我吧。哎，你别得意啊，这一码归一码。我现在啊，先要收回恒府的900亩良田，回头。仔细收拾你！哎呀，我说了这么多，你怎么就不明白呢？嗯，我承认我和恒善是朋友，怎么还能害他呀？如果想害他的话，当年在安庆稽查镇粮被盗案的时候，我就能弹劾了他，
何必等到今日啊？你的心眼这么多，让你打什么小九九呢？我能有什么小九九？如果有的话呀，就是想帮你夺回你那900亩良田。去去去去去，不听你怎么说，单看你怎么做。哎，我这被绑着，我能做什么呀？我在保定有很多正经事要干，你呀，赶我走我都不走。哎呦，二奶奶，二奶奶，常务许给奴才5000两银子，让奴才偷出900亩田的地契呀。无奈老太爷是看的是太紧，常务要让奴才害死了老太爷呀。强夺了地契，常武拿到地契以后，就让他姐夫张知府更改了地契，把900亩田呀过户到常武的名下。奴才我是糊涂，奴才我该死，我该死。常武什么东西你？哎呦，你5000两银子就把自己给卖了，我糊涂，还进了官府。我要你一五一十的把常武唆使你杀人偷地契的事给我老实交代出来。是这儿吗？是这儿啊，横家墓地没错啊，昨儿昌二姑亲口跟我说的呀。那老人呢？村里埋的连人影都没有啊。莫非事情有什么变故？哎呀，何丹，你可千万别出事儿啊。这，哎呀，要不咱们再到横府去一趟，我怕昌二姑他把老爷给伤着。快走快走快走，去把马车赶过来。是。那保定知府张崇岁啊，是常武的姐夫，你想在他的衙门口打赢官司，那不是痴心妄想吗？等于往刀口上送了，啊，躲还躲不及呢。躲他干嘛呀？你是军机大臣、内务府总管、户部尚书，哼，无论哪个头衔拿出来，都能把他张崇岁吓得尿裤裆。嘿嘿嘿嘿，别忘了啊，我现在可还被你挟持着呢，啊，脑袋随时都可能掉啊，谁还搭理我这只落水狗啊？行了行了，你少给我来这一套啊！哪真帮我伸了这个冤啊？我就不追究你的杀父之仇了。此话当真？常二姑说到做到。好，好。不过我思前想后，总觉得我还是不摆出我是军机大臣为好。你要敢不帮我，我现在就把你杀了！你干什么呀？谁说不帮你了？嗯？我不仅能够帮助你夺回那900亩良田，就连常武、张崇岁所有的财产，都能帮你夺过来。和珅啊，你真是太可怕了！这人还被我挟持着呢，心里又盘算着如何去夺常武的财产了。你怎么不领我的情啊？我这是帮助你呀！啊，我是在千方百计为你报仇啊！你身为军机大臣，是国之栋梁，心里不想着点国家大事，怎么老盘算着如何去夺别人的财产呢？我的常二姑奶奶，啊，你给恒春做妾也不是一年半载了，这官场是怎么回事？你不知道？那好吧。既然你有主意，我只好奉陪到底了。就按你说的办，替我出这口恶气。
老板，上茶。哎，来了。小妹儿，来两碗茶。心里想，又一下痛。